肩上扛的行囊装着对未来的梦想，我和你们一样也来自远方，做着普通的工作在外漂泊思乡。有多少人都希望自己的生活能过得好一点，能改变自己的历史，让父母的压力小一点，每逢过节的时候少不了对父母的那份思念，不能回家因为自己的梦想还没有实现。他们的坚强，他们的梦，他们的苦只有自己懂，回不到曾经，看不到未来，一切都是那么的空，还要一直拼命地走着，用尽全力奋斗着。然而这也是我的生活，在梦想之途前行着。拿起了电话说妈妈我还好，我回到了现实，继续解决我的温饱。我被别人说好，也被别人嘲笑，但从没被现实打倒。我飘向你们，你叫我来自火星还是来自地球，生活在张扬无知世界，我要拼到尽头。每天的祷告让我毅力变得如此宽厚，我要带着力气奋斗，穿过尘埃泥沼，看得到将来的光。我的心要变得不一样，我的光辉也不敢唱颂我的自信。If you want to save this people， 给你一臂之力，打破僵局，在地平线只有我的希望。Yeah， 回不去的远方。又唱这个 featuring 那我歌儿。我的梦在哪里，我就飘在哪里。如果你们有梦想，放开的去追，因为只有奋斗才能改变命运。Peace。